余生找一个聊得来的伴，懂你疼你爱你不离不弃。余生找一个聊得来的伴，懂你疼你爱你不离不弃，让心和心一直在一起，让精神愉悦，让幸福之花慢慢绽放，生命芬芳馥郁。一辈子最大的幸福就是懂你的人也爱你，懂你的心酸，知道你的无奈，心疼你的疲惫。每天忙忙碌碌回家，一个温暖的拥抱让心释然。分别的时候是思念的问候，是牵挂的温暖。在一起牵手不再松开，从青春年华到人生暮年，时间在溜走，唯有爱情不走，越老越甘甜。那些经历过的流年都是幸福的记忆，有人记得你，时时刻刻都记得。天凉了，深秋了，告诉你添衣，担心你吃不饱穿不暖喝不足，担心不能好好照顾自己。即便那个人不在身边，也在心上，微信为你一整天打开，从不错过你的消息。一切的关心都是爱，一切的温暖都是感动。当你穷困潦倒，所有人都看不起你，而他一直陪伴你，帮助你，不图回报。在你迷途的时候，他是你的方向标，他带着你走出困境，找到幸福的地方。看到你的委屈和痛苦，他看在眼里，痛在心里，恨不得承担一切的痛苦，让你好受一些。他的胸怀为你展开，永远都是。他愿意听你倾诉，给你最贴心的安慰。他可以用全部的力量为你实现梦想。生活真的很累，最累的是心累，但是心累的时候谁懂得，谁可以依靠。一个人坚强是因为无依无靠，不得不坚强。心灵渴望有人陪伴，灵魂希望有地方寄托。谁都不是铜墙铁壁，总有失望的时候，但遇到不懂自己的人，不一个人走又如何？一个人孤独不是不渴望爱，是谁能爱？一颗心冷漠不是不希望温暖，是谁暖心？如果有人懂你，有人爱你，那是梦寐以求，哪里才是心灵的港湾？疲惫了可以靠一靠，美美的睡一觉，歇一回都好。心情需要安宁，但烦躁变成常态。如果有人爱，有人懂，有人疼，那是生命的稻草，一根都好。人生路漫漫，最感人的是不离不弃。人生情切切，最动心的是恰好遇见。人生心暖暖，最渴望的是有人懂得。如果遇到一个知己，心有灵犀，多好呀。如果得到一份真爱，温暖一生，多美呀。如果得到一颗真心，心心相印，多乐呀。余生找一个聊得来的伴，懂你疼你爱你不离不弃，足矣。